用一只物体的大小加上透视手段，造成视觉错觉。这样的物理原理被园丁鸟利用的炉火纯青。这是园丁鸟的相亲平台，它刚刚在这里动了一点手脚，为了提高相亲的成功率。雌鸟走进了通道，看着庭外的石头，它被眼前的景象吸引住了，仿佛走进了3D 时光隧道。通常情况下，物体离得越远，看着越小，但庭外的石头离得越远，为何看着越大？想不明白的雌鸟会停留下来，时间越久，相亲成功率也会大大增加。园丁鸟打铁趁热，在庭外不断的扔东西，加强这种奇妙的视觉效果。它成功了。园丁鸟是如何利用视觉错觉的呢？中间的通道是亭子的重点，两边各通向一个表演地，一堆小石头铺在通道中间，这是为雌鸟准备的座位。雄鸟通过石头摆放的位置倒转了视野，离通道越远，石头越大。当雌鸟到达座位，它就看到了反常的现象，就像开头的汽车利用参照物造成视觉错觉，比如这样、这样或者这样。